广智德章第十三，广智德章第十三。子曰，子曰，君子之交以孝也。君子之交以孝也，非家智而日见之也。非家智而日见之也，交以孝，交以孝，所以尽天下之为人父者也。所以尽天下之为人父者也，交以悌，交以悌，所以尽天下之为人兄者也。所以尽天下之为人兄者也，交以臣，交以臣，所以尽天下之为人君者也。所以尽天下之为人君者也。诗云，诗云，楷悌君子，楷悌君子，民之父母，民之父母，非智德，非智德，其孰能顺民如此其大者乎？其孰能顺民如此其大者乎？广阳明章第十四，广阳明章第十四。子曰，子曰，君子之事亲孝，君子之事亲孝，故忠可疑于君，故忠可疑于君，事兄悌，事兄悌，故顺可疑于长，故顺可疑于长，居家礼，居家礼，故智可疑于官，故智可疑于官，是以行成于内，是以行成于内，而名立于后世矣，而名立于后世矣。谏征章第十五，谏征章第十五。曾子曰，曾子曰，若夫慈爱，若夫慈爱，恭敬，恭敬，安亲，安亲，
扬名，扬名则闻命矣，则闻命矣。敢问子从父之令，敢问子从父之令，可谓孝乎？可谓孝乎？子曰，子曰，是何言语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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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昔者天子有正臣七人，昔者天子有正臣七人，虽无道，虽无道，不失其天下，不失其天下。诸侯有正臣五人，诸侯有正臣五人，虽无道，虽无道，不失其国，不失其国。大夫有正臣三人，大夫有正臣三人，虽无道，虽无道，不失其家，不失其家。事有正有，事有正有，则身不离于令民，则身不离于令民。父有正子，父有正子，则身不陷于不义，则身不陷于不义。故当不义，故当不义，则子不可以不正于父，则子不可以不正于父。臣不可以不正于君，臣不可以不正于君。故当不义则正之，故当不义则正之。从父之令，从父之令，又焉得为孝乎？又焉得为孝乎？感应章第十六，感应章第十六。子曰，子曰，昔者明王是父孝，昔者明王是父孝，故事天明，故事天明，事母孝，事母孝，故事地察，故事地察，长幼顺，长幼顺，故上下治，故上下治，天地明察，天地明察，神明彰矣，神明彰矣，故虽天子，故虽天子，必有尊也，必有尊也，言有父也，言有父也，必有先也，必有先也，
言有凶也，言有凶也，宗庙致敬，宗庙致敬，不忘亲也，不忘亲也，修身慎行，修身慎行，恐入仙也，恐入仙也，宗庙致敬，宗庙致敬，鬼神助矣，鬼神助矣，孝悌之至，孝悌之至，通于神明，通于神明，光于四海，光于四海，无所不通，无所不通，诗云，诗云，自西自东，自西自东，自南自北，自南自北，无私不服，无私不服。勋章第十七，是勋章第十七。子曰，子曰，君子之事上也，君子之事上也，近思近忠，近思近忠，退思补过，退思补过，将顺其美，将顺其美，匡救其恶，匡救其恶，故上下能相亲也，故上下能相亲也。诗云，诗云，心乎爱矣，心乎爱矣，遐不畏矣，遐不畏矣，忠心藏之，忠心藏之，何日望之，何日望之。丧亲章第十八，丧亲章第十八。子曰，子曰，孝子之丧亲也，孝子之丧亲也，哭不已，哭不已，礼无容，礼无容，言不问，言不问，抚美不安，抚美不安，闻乐不乐，闻乐不乐，食指不甘，食指不甘，此哀戚之情也，此哀戚之情也，
而食，三日而食，教民无以死伤生，教民无以死伤生，毁不灭性，毁不灭性，此圣人之政也，此圣人之政也，丧不过三年，丧不过三年，市民有终也，市民有终也，谓之官果一亲而举之，谓之官果一亲而举之，臣其福鬼而哀戚之，臣其福鬼而哀戚之，辟咏哭泣，辟咏哭泣，哀以颂之，哀以颂之，补其宅照，补其宅照，而安错之，而安错之，谓之宗庙，谓之宗庙，仪轨响之，仪轨响之，春秋祭祀，春秋祭祀，以时思之，以时思之，生事爱敬，生事爱敬，死事哀戚，死事哀戚，生民之本尽矣，生民之本尽矣，死生之义备矣，死生之义备矣，孝子之事亲忠矣，孝子之事亲忠矣。